时候，百，半，千，爸爸妈妈，哥哥，弟弟，姐姐，妹妹，小孩子的，地，分，点，个，岁，年，住，来，是，姓，觉得，喜欢，打电话，漂亮，高，老，好，很，真，电脑，老师，买，忙，学生，大学，学校，中文，同学，字，笔，学，问，说，写，听，时候。